原标题喜闻乐见，二战时当此国家战俘不但不用死，反而由美女帮生孩子。苏军元帅朱可夫曾对艾森豪威尔说过一句名言，像日本这样的民族，你如何能保证他们以后不再发动战争？首先要做的就是让他们从肉体上感受到疼痛。西伯利亚恶劣的气候和战俘营内的残酷生存环境，让这些一贯在我国横行霸道的日本关东军尝到了人间地狱的味道。他们在看押人员的枪口下被迫从事采矿时修铁路、伐木、瓦河道等深重劳役，每天都要干活12小时以上，稍有松懈就会遭到拳打脚踢。这也许是我们所知道的二战时期对待战俘的手段，但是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个国家对待战俘真的是你所想不到的。当此国家战俘不但不用死，反而由美女帮生孩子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这个国家就是爱沙尼亚，是波罗的海的一个小国家。在二战后，这个国家的男女比例达到有史以来最畸形的状态，100个人中只有25个男子，而且还多数是老弱病残，几乎青壮年男子能扛枪的都上了前线，但是他们有去无回，大多在初期的德国进攻中就被打死了。在二战时期，爱沙尼亚是属于苏联共和国的一部分，他们在1941年6月22日遭受了德国的猛烈进攻，仅仅用了3周的时间，爱沙尼亚就几乎被德军拿下。从结果来看，德军是以压倒性的优势取胜，但这也不代表爱沙尼亚没有抵抗过。他们召集全国青壮年男性参军抵抗德军的进攻，奈何无论是人数还是武器装备的差距都让他们难以招架。二战期间他们损失了22万人口，绝大多数都是男性，战后初期人口比例严重失调，大量的女子无法找到对象，而剩下来的男子多是老弱病残，这对经济严重破坏的国家来说那是灭顶之灾啊。不过南京的问题还是难以解决，于是乎他们想到了利用德国战俘。他们对待战俘的方式十分特别，询问他们是否愿意留下，并且鼓励他们与爱沙尼亚的女性结婚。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能够为爱沙尼亚增添人丁，这种待遇在历史上是绝无仅有的，简直就是奖励而不是惩罚。因此很多德国战俘加入爱沙尼亚，以至于到现在爱沙尼亚德语系的人占很大比例。即便如此，到现在爱沙尼亚仍然是女多男少，而且是美女泛滥成灾。就以2014年的数据来看，爱沙尼亚全国有男性60万人，而女性有接近70万。如今已经有了小部分说德语的爱沙尼亚人，他们就是二战战俘与当地女性结婚后的后代，显然还是难以改变男女失衡的问题，倒是解决了一大部分男人结婚的问题。当年的那批德国战俘如今都成了爱沙尼亚的女婿，真是喜闻乐见了。在欧洲很多选美大赛上，爱沙尼亚美女那都会占据相当位置，而且每年大量找不到合适对象的爱沙尼亚美女只能嫁到国外。我想对男多女少的中国来说，或许是件大好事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